我认为最重要的关键在于成长。我们一个企业如果本身盈利业绩绩效没有成长的话，那它就一潭死水一样。那更重要的一个成长的意义呢，是在企业本身的营运上有没有做一些创新的作为，或者有没有是新创的活动。那这些点点滴滴呢，都会带动整个企业成长的能量。那这第二个部分呢，就是人。我们知道说企业起于人，止于人，所以呢，人才是企业最重要的关键。可是企业里面的人才跟员工，如果对于追求卓越的过程没有热情的话呢，那仍然不可能达到追求卓越的感觉。所以我认为里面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人才人员的成长的心态。在企业里面的员工，如果能够把成长的心态列为他们每日行为的指针，比方说他遇到挫折、遇到困难、遇到挑战的时候，他会把这个困难跟挫折当作一个帮助他成长的动力。那大家有这种成长的动力的时候呢，那自然就会产生成长的热情。我认为成长的心态以及企业追求成长的一个动机，是追求卓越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关键。我是觉得最让我心里的认同，就是修炼，修炼这两个字。其实修炼是自修进修的意思，练是执行，是永恒不断的一个执行过程。所以修与练，这是两个互相的搭配的一个互动过程。我们需要去了解整个新的发展、新的科技，然后呢，来反映到我们的营运上。那营运上找到问题以后呢，再找到一个新的科技进行的空间。这是让我非常感动重视的一个部分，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修炼。所以修与炼是两端的一个互相齿轮，这是第一个感受。第二个感受，我是觉得领导者最重要一点是一定要把自己的手弄脏。你不能说坐在旁边看，叫下面去做你的事情，高高在上，这不可能产生改变。所以呢，一个领导者一定要把手弄脏，跟团队一起工作。Jim Collins 这本书里面有写说，哇，重视细节。那重视细节并不是说事必躬亲、绑手绑脚，并不是那个意思。我们强调说，追求完美的过程才叫卓越。所以一个企业是不是卓越，是他有没有那个追求完美的过程的那个热情。所以呢，我是感觉这是一个恒久的，就好像我们一个人这个跑马拉松一样，他不会停的，他永远必须要不断的去往前去累积的能量。所以我们在马拉松里面呢，有一句很有名的话，所以你要能够跑到全马，能够跑到世界的舞台，能够跑到波士顿的 BQ， 那一定要怎样呢？一定要累积，而不是有奇迹。我这个朋友送给我的，我非常喜欢这句话，这个就是可以呼应这本书。这个计划意思说，奇迹一要不能十步，如马十驾，功在不舍。所以这整个过程就是企业与人生是相同的，企业是恒久卓越的修炼，人生也是诚如马拉松一样永不止境的修炼跟提升的过程。一个企业恒久卓越里面是一个精进进修精进与执行不断的过程。所以这本书我会非常推荐我们在企业界里面的领导者或者所有的工作同仁，都值得仔细研读参考。